太平洋战争爆发之前，一大批著名的进步文化人士为了免遭国民党反动派的迫害而流居香港，但是1941年底香港沦陷之后，他们未能及时撤出，生命受到严重威胁。党中央急电指示我东江抗日游击队不惜任何代价要将他们抢救出来。
小心吧。哦，小心。好了。放那边。嗯。放那儿，放那儿，那个角上。你赶快躲避一下，快躲一下，我想去避一下，快，哎哎，快，别找他。吓死我了。你早点休息吧，明天就更紧张了。啊，快，嗯嗯，快休息去，快。哎，我们明天就能离开香港吗？哦，还没有那么快。明天先把你们转移到安全的地方去。那我们什么时候走呢？哦，这要等陈队长回来安排。周先生名望高，敌人到处抓他不安全，所以要迟一些走。哎，周先生，这些也烧掉吗？是啊是啊，不要了。是周先生，你不认识我啦？你有没有忘了当年你在东京艺术大学？酒井二郎，你的同窗学友啊。哦，酒井先生，不知现在登门有何贵干？请恕冒昧，你叫我们找的好苦啊！是不是让我们去集中营？周先生，你误会了，我只是来跟你商量一件事。我想在香港办一个画展。嗯，你的大作能不能拿出来让我们欣赏欣赏啊？我的画儿已经全部付之一炬了。什么？烧了？不会吧？请搜查我的东西，全部都在这里呢。周先生，你的画当然不会在这里。你收拾一下东西，准备进集中营。看来你对我们怀有很深的敌意，这也难怪。是啊，怎么说好呢？不管怎么说，战争是暂时的，而艺术是永恒的、超脱的。艺术不存在国界，也不存在侵略。艺术应该属于我们人类共同的财富啊！啊，作为艺术家，首先是要有民族自尊的人，要抓要杀听便，想侮辱我的人格办不到。你误会了，
虽然我现在的职责是需要抓人，但我本人是酷爱艺术。从艺术角度来说，我们有许多共同语言的嘛。你现在研究的是杀人，你看来今天很难谈下去了，我只好告辞了。关于开画展的事，请周先生再认真地考虑一下。再见。老周，怎么办？你马上告诉陈队长，叫他千万千万别来，这里危险，太危险了。大哥，老梁，周先生那里出现不少形迹可疑的人，所以我们没进去。我去看看。慢着，看来事情不妙，你们千万不可莽撞，要特别小心呐。监视这里。喂，周夫人出来了。你们两个快跟上他。好。陈队长，周夫人，跟我来吧。老周要我告诉你们，千万不能去。那个家伙招认，他是国民党特务，归齐娜娜指挥。周先生就是齐娜娜出卖的。酒井不抓周先生，是想欲擒故纵，放长线，等我们上钩啊。这个狐狸精，我去把他抓来。慢着，齐娜娜彻底暴露反倒好办，我是担心李玲，我们一定要救她出来。一山挂天下。
们是什么人？我们是抗日游击队。我们知道小姐你目前处境很窘迫，特来救你，马上跟我们走吧。不行，我要等我的朋友来接我。我告诉你吧，李小姐，你那个老同学齐娜娜不是个好东西。你不要胡说，是她把我藏在这儿的，她会来救我的。不错，她为了沽名钓誉也许会来救你，但是她这次从重庆来香港是跟日本人勾结，出卖我们的文化名人的。你要知道，日本人不肯轻易地放走你，齐娜娜肯为你得罪日本人吗？请你不要在我的面前说她的坏话，我是了解她的。我看你只是了解她的过去。我不懂你们的党派斗争，反正我相信她，我要等他来了以后再走。哎呀，可你为什么就不相信我们的话呢？为什么我要相信你们说的话呢？什么？哎，注意了。这就是酒井的车，是来拿行李的。他自己不敢露面，看来他不会回来了。这个狐狸精真狡猾。盯上他，你好好想一想。你不相信我们，不愿意跟我们走，我们也不勉强。不过，必须告诉你，有些人为了自己的政治目的，不惜出卖自己民族宝贵的人才，这就绝不是什么党派之争的问题。请你三思。好了。我们走了，再见。沈先生已经脱险了吧？啊，不过他的手稿还没有转移出去。沈先生是一位很有名望的作家，他正在写一部很有意义的小说。这些手稿一定要安全地送出去。你去通知小杨。好，我们立即行动。Thank you.
走吧。站住！啊！哦，太监，行行好吧，我哥哥得的是疾病。什么病？霍乱。太君，这个病传染得很快，全家人都要死光啊。快开门，是齐小姐让我们来的。啊，请进来坐吧。请坐。李小姐，请快跟我们走吧。啊，齐小姐怎么没来呢？哦，到地方你就知道了。啊，那好，等我收拾一下。齐小姐，知道我叫你来干什么吗？不知道。你的老同学李玲小姐就在里面。你叫我来干什么啊？她居然拒绝同我们合作，我想请你来帮我劝劝她。我说过这事儿我不插手。哎，齐小姐，何必这样呢？我们不是已经合作得很好了吗？齐小姐，请，请吧。你还有脸来见我？阿玲啊，你可千万别误会呀，你听我说，这事儿我真的是不知道，不知道啊。不知道？不知道你来干嘛？是酒井逼我来的。阿玲，我是真心实意要救你，可没想到事情办成这样。哎，阿玲啊，我看事到如今，你不如就，你就忍着点儿，低头应付一下，要不然我真是无能为力呀。啊，原来你是来当说客的。哎，阿玲，你千万别这么想，你听我说呀。我不听，你马上给我出去，听见没？出去，出去。日本人做事也太绝了，简直让我丢人现眼嘛。哦，请请。如果李玲的事儿张扬出去，重庆方面多难堪呢。齐小姐，跟日本人打交道可不是件容易的事情啊，这里的甘苦我是早有领略呀。有什么办法呢？政治嘛，就是各取所需。也可以说是各怀鬼胎。嗯，齐小姐在官政界已经混了3年了，难道这还不懂吗？不管怎么说，反正我这趟苦差算是完了。我今晚就走，我已经讨厌香港这个鬼地方了。恐怕酒井先生不会轻易让你这么走吧？这该死的，他还需要什么呢？复杂呀，齐小姐，
要想在这微妙的多角关系当中做到左右逢源，的确不是件容易的事。如果日本人能够确保我安全返回重庆，哎，不过日本人的信义我早就领教过了。齐小姐还是三思而行吧。不过酒井先生对鄙人讲过，如果齐小姐肯再次合作的话，他可以送你绕道缅甸，经昆明返回重庆，这样就可以完全避开共产党的游击区了。如果齐小姐觉得不便返回重庆的话，酒井先生还可以送你到日本去留学啊。百货公司离周先生那不是很近吗？咱们来个调虎离山。齐小姐，嗯，陈达他们会不会准时赴约的？肯定会的，他们很讲信用，可不像你们。我也很讲信用嘛。不仅你要的全部给你带走，还外加李玲小姐。还说呢，上次就为了他的事儿搞得我狼狈透。反正他不肯跟我们合作，就还给你吧。我这也是成人之美嘛。但愿吧。希望体会我的苦心。彼此彼此。那么我们后会有期了。好，一言为定。请。我还得带你去跟陈达约会了。祝你一路顺风。祝你马到成功。好，请。再见。开车。你就是齐娜娜小姐吧？是的。好，请下车吧。李玲小姐在这儿，先休息一下，等一会儿我送你上船。谢谢。好。阿玲啊，阿玲，你不该恨我吗？现在你已经自由了，是我救你出来的，你不知道吗？哼，说得好听，自由。如果我是自由的，那就请让我自己走吧。你想去哪儿啊？哼，反正我不跟你去重庆。你走吧。嗯，就这样吧。啊，你放心。好，啊，齐小姐，就这样，请上船吧。请。
喂喂喂，我说司机，你是怎么搞的？哦，对不起，车坏了，请稍等片刻。真讨厌，看来今天是要误点了。别急嘛，急有什么用呢？时间快到了，怎么还没一点动静啊？嗯，你通知他们做好准备，不管见人不见人，时间一到马上戒严搜查。是，快。出什么事了？游击队来了。什么？游击队？哎，快快的，快到那边去，快跟我来。好，周先生开门吗？好好好好，快跟我来，陈队长在外边等你们呢。楼上有敌人，哦，你们快上车，动作要快。哦，好，走吧。好。走吧。敌人追上来了，给我一支枪。啊，哎，给你，快走，开车吧。等着重庆的齐娜娜，我们一起走吧。哎，他们回来了，大哥，他们回来了。大哥，老梁他们回来了。老梁，陈队长，等了你们好久了。啊，三路人马都胜利会师了吧？大个福和阿超还没有到呢。哦，有没有派人去接应啊？已经去了。哦，
是哪儿啊？我想去方便一下，我。啊，是你们。啊。你还算准时赴约呀？我好像有点我有点肚子疼，我想去。哼，我陪你去。谢谢。不许动！像像马林军，他们该山该个水干秋。在秘密的树林地盖，到处都安排同志们在水木地，在高高的两公当，有爱就感到感到感到好同志，冇得食冇得坐，只有那日本在送兵来，爱就机关枪、迫击炮，日本在老爱就吵，爱就出生在亚威，一滴地方都爱爱就自家的，唔论狼人啊枪啊戏。爱丢的同志拼到死！哎，下面叫国际友人演个节目好不好？好，来请，欢迎欢迎欢迎！啊，威力鬼，威力鬼！我不会表演节目，让我女儿给大家唱个歌。我们在海上遇上了日本巡逻艇，多亏陈队长他们拼死相救，这才大难不死啊！大难不死、啊、哦，陈队长啊，陈队长你好，你好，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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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上次让你跑了，这回你可一定得给我好好的谈谈啊，得好好谈谈。
你知道我是写小说的。又让我讲战斗故事？当然了。不行不行。我想写一个传奇式的抗日英雄。我可不是什么英雄。哦，对了，你答应送给我几本书，可别忘了。忘不了，忘不了。高尔基的母亲，弗契尼的流氓，我到了桂林呢，就想办法给你捎来。还有你自己写的。陈队长，陈队长，政委叫你。知道了。哦，别忘了你欠我的书。喂，什么时候跟我谈呢？我没什么好谈的。这个陈队长啊，欢迎欢迎啊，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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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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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你好，政委，她就是李玲小姐。哦，你好你好，哎，阿梅，哎，大家去休息啊，欢迎欢迎欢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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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说沈雁冰夫妇和邹涛奋先生都到了，到了，他们是第一批。你已经是第二批了。我第二批。哎呀，一路上辛苦了，我们这里条件不好啊。不不不不，就像到了我们自己的家一样嘛。好，报告啊，陈达来报告。好，你们的任务完成得不错。周涛奋先生特意为我们提了词，我在司令部已经看到了。提的什么词？保卫祖国，为民先锋，这八个字有千斤重啊，我们要无愧于这个称号。好啊。是啊是啊。政委，有什么新任务吗？现在何香凝女士已经营救出来了，在她身边有几箱珍藏多年的文物字画，需要马上抢救出来。这是个光荣的任务，我保证完成，你放心。相信你。刚刚接到老梁的电报。怎么？关振甫同志。你别说了。政委，我们明天一早就出发，我可以走了吗？好，快去休息吧。好。大哥，有什么新任务吗？队长，你怎么了？首长鼓励我们，为祖国，为人民，勇当先锋。